你看后脖子全都湿了，我们这样抱着宝宝哄睡，肉贴着肉，一会儿全都是汗，还容易闷出红点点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手臂凉鞋就可以用起来了，把它就搭在手臂上，就像我们带了一个随身携带的小空调一样。它这个里边呢是高分子的凝胶冰袋，凉而不冰，特别适合小宝宝用。那你这样喂奶呀，或者是抱娃哄睡啊，宝宝脖子后边都是干干爽爽的，不会闷汗。穿戴也特别的简单，你看手一伸进来，直接一套就可以了。然后宝宝睡着呢，它也会特别舒服。这个表层的面料是天丝亚麻的，吸湿透气还不闷汗。平时哄睡啊，放下来还可以当一个小凉枕用，薄薄的一片，宝宝睡着也会很舒服。衣物都有了，我看到了夏天，还有谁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？